同志们，有一条重磅消息，华为的智能汽车来了。昨天夜里，比亚迪官方宣布，他们的新车型成为了全球首款搭载华为 5G 技术的量产车。同志们，瞧瞧，比亚迪的新能源，再加上华为的 5G， 国产圈两位大佬级的品牌终于强强联合了。以前人们老说啊，国产新能源汽车车载系统根本不行，就是放了块廉价的平板电脑在那，想开个空调啊都费劲儿。但现在好了，华为来帮忙了。国产车不是缺乏互联网生态吗？不是没有 5G 技术吗？哎，刚好我有。一个月前啊，华为就和18家国产汽车品牌组建起了一个 5G 汽车生态圈，以后大家就安心造车，安心研发电池零件，华为来给汽车注入灵魂。智能联网、自动驾驶、娱乐体验全部由华为的车载系统来负责，而且还不是普通的车载系统，是用上了 5G 网络的车载系统，操作的延迟、信息传输的速率都会明显升级，一下子就把国产新能源汽车的短板给补上了。现在啊，生态圈里的尖子生比亚迪已经交出了第一份作业，未来还会有十几款不同品牌的车型陆续登场，大有抱团鏖战特斯拉的架势啊！这场面还真有点当年安卓大战苹果的味道。作为消费者，这可能是大家最想看到的局面，而作为投资者，我考虑的是整条新能源汽车产业链，比如电池厂商、智能零件厂以及 5G 概念股，全部都会在未来受益。恩哥已经兴奋起来了，而你期待吗？这真是华为亮相汽车圈，赋能国产新能源，群英大战特斯拉，输赢未定，存悬念。好了，我是恩哥，赶紧上车。